要爬哈。那个姜糖或姜包冲热水，好，复原很快，体力也会很快。好，另外就是带着一杯茶，差不多体力。哇，这里还有一块那个绿地。哇，这有个牛庄碧牛庄，斗牛用。这边的树还蛮高大的。还积水。这擎天岗了吗？那么快啊！我们到擎天岗了。好，天啊，好陡啊！根本就还没到擎天岗，是吗？这里叫石梯岭，可惜无法眺望全景。
帅哥啊！那他是迷路了吗？这只是人养的，然后一看到人就跟了。帅哥啊，那他不是迷路了？哦。欢迎你绕一圈从。哦。所以走完环形，我还有2.5公里要走，就这样。
这座桥非常的漂亮，哇！旁边的溪水潺潺的往下流。 哇，太壮观了！这个瀑布，kabustan bu sabah da kahvesiz olmaz. Atsam kendimi sokaklara, içimdeki yangın durmaz. Korkmaktan bıkmak mı bu, yoksa caydım mı çoktan?